像在中国还有啊，老农村就是一个大的数目嘛，对不对？就是他们的施工啊，我们现在说他们的土地工嘛，对不对？古代的施有一个坛，有个坛就是祭坛，就是方的，因为天是方啊，地是方，天是圆，所以施就是度嘛，就是度身，就是，所以他是在那个方的那个坛就来牺牲。我天之章，农夫之情，庆祀及孤以遇天主，好，等等嘛，对不对啊？我就是天，就是我收获啊，就已经放在仓库里面，就是农夫哈，这是农夫的一种很快乐啊，很幸福的一个事情。那现在我们就做各种各样子的音乐啊，为了尊敬啊，为了表达哈。我们的敬意到我们的天主就是一样嘛，对不对？就是我们的这个地方的神，还有为了希望下一次有下雨啊，还有什么啊，我们的粮食就会快会长大了，这样子我们会养我们的男的跟女的啊，就是很简单啊，一直那个时候一直到近代。这些种农业农民社会啊的拜我们现在做拜土地公啊，拜地神啊的这种拜施工啊的这种活动的描写。好，但是最有名最重要的，而且大家最认识的，特别孔子最喜欢的歌是就是《郭峰》。我们都知道哈，他们是从十五个国就收来的，去做什么？我们现在做田野调查啊，在田野受什么啊？就看这个老百姓哈，他们唱什么歌啊？就在周南朝南哈，就是各地方就受这个国。到底是什么国？有的是明明是国，有的是不一定。我们都是很就是地方，我们大部分知道，大部分哈已经是东周比较接近的地方。他们是真的啊，这个是一个今天哈，我们是还有半个小时哈，我们叫比较具体的来看要研究的一个问题。他们是实实在在。是国风吗？风就是调子啊，调子要长的调子啊，是国风吗？这个风当然有很多解释，是教学，是这个是那个是德风啊，这个都是后来给的什么什么什么特别的解释。实际上是一个 air 哈，就是长的一个调子。那他们实实在在是民间的歌吗？还是不是？当然是我们这样看起来，他们在《诗经》所保存的样子，他们当然不是民间的歌，绝对不是。为什么？他们是从十五个国啊，他们就说从十五个国就收来的嘛，对不对？但是他们的语言都一样，但是那个时候还没有普通话，好不好？啊？没有嘛，每个地方就这个方言就很不一样，特别在那个地方啊，会认识这个会读书的人很少，啊，是你从一个国家到另外的地方一百里哈，就已经没有办法，互相接触，互相交流，因为已经语言不同。如果是真的从十五个地方收起来了。而且记录下来呢，一定是有很多方言各方言的印象嘛，是不是？真的，如果是用文字方面是差不多，还是一定有很多很多啊特色。但是这个特色的地方哈很少。好，有的地方好像爱情歌比较多，有的地方爱情歌比较少。所以后来的文人就说：“哦，在某某地方哈，这个文风很高啊，而且那个地方老百姓比较还没有不那么文明，
这个都是一种对峙，一种不哈，我们不知道嘛，对吧？无论如何，爱情可以到处都有。但是这个15个国家的国风，160首，都是一同的，完全一样的语言跟语法跟都一样。他们的这不是上刚才那么难懂，比较写的比较简单的，但是我们但是还是一种古汉语，就是文理。而且我认为哈，古代的人说雅言哈，就是雅言哈，就是这个雅言，就是这个。但是这个无论如何哈，这个160首的那个国风，还是每一个比较高级的人，小贵族啊，还是哈，就要一定是都要背，一定要朗诵，一定要背，而且这个是很重要。而且孔子他有两种说法，他说宋诗三百不足以一先，他就批评一个人。我这个是从一个这是礼记的一个地方拿出来，他就说有的人哈，他就批评一些人，他说他们已经完全是会朗诵这个诗经的300首，但是他们还没有办法连做一个小小的仪式，因为做一先哈，就是一杯酒哈，就祭酒，这个是最简单的啊，是每一个家族以前哈，是过年的时候哈，可能有的地方还是要拿一杯酒哈，要供养啊，要供养给祖先啊，还是怎么样？你们大概都看过了哈，是不是？他说哈，虽然他们学过，就是所以。学这个《诗经》300首是第一步，后来我没有写，你们自己可以找哈，在《礼记》这个《礼记》哈第十章那个，你们可以找哪个地方。他就继续说，那有的时候有的人他们会做这个一杯酒的供养，但是其他的事情他就不做。那这个其他的事情会做的人，他们那个也会做，那个会做的时候，等等等等等等，一直就说下去啊，到他们全部哈是应该一个那个时候的高级人物哈，他应该啊应该会做的大意识。我这里拿出来这一段，其实很少人注意过，就是可以看。这个诗三百哈，是所有的礼做礼做仪式的那个基本知识，就是每一个哈，就是人就是要从这里开始要学怎么要做这个礼。但是还有另外一个作用，这个是大家比较知道，就是这个雅言，就是一种高级的说话，高级的对话，高级的表达。那这个是在《论语》里面哈，就是他的儿子伯鱼，啊，他的伯鱼哈，他就公子问他的儿子，学诗乎？啊，你学过诗吗？那小孩说还没有啊，我也。公子就说不学诗无以言啊，你不学那个诗句，没有办法说话，啊，没有办法说话。那伯鱼就对而学诗。就怪怪的啊，去说这个。为什么是不学士无以言呢？这个是我们从《论语》也看得很清楚。每好几次，孔子跟他的弟子有一些对话，他们就问他，啊，诗经什么一个啊，什么什么什么一句还是两句话，怎么解释呢？就是这个是一种对话，一种表达，一种对话。巧笑情兮，眉目分兮，树亦为熏兮，何为也？
什么意思 ？Her tactful smile charms, her eyes fine and clear, beautiful without a, 什么意思呢？孔子说，惠是后恕，就是意思说，恕意为君哈，就是很恕，很没有什么，还没有什么嫁什么。什么化妆品啊，没有什么啊，很美的一个女孩子，咱们这笑得那么可爱哈，对不对啊？她的眼睛那么漂亮哈，而且她一点点不用什么化妆，就已经漂亮。她说会是后述，就是会哈，就是加上去哈 ，to paint 哈，就是加上去，是后预述啊，是比那个。白白的哈，以后啊，所以先要素白，后来就可以加东西。啊，就是先我们要很不输，很老实，很天然，后来就可以，把东西加上去。所以他的弟子就说：“礼后乎吗？我们这个礼貌啊，我们的那个样子。”是不是后来的吗？孔子说：“对呀，你先要做一个真正的好的、很老实、很坦白、很天然的人哈，后来就学礼。你不是先有把这个做人的很天然的基础打好，你后来什么礼都是假的啊，就是这个意思啊。所以，之下就动了那个孔子的命哈。”惠是后恕哈，就说哎呀啊，居之上也哈，是可与言是矣啊。我现在哈，你真的懂，我现在可以真的给时间给你谈，因为不止他们是念这个诗是为了做各种各样的仪式，他们是把在这个诗里面哈，他们就发现了各种各样的非常深入的、很了不起的这个话。你后来哈有时间，比方说看《左传》哈，到处都有什么大的什么国王啊，他的宰相说这个话那个话，他们就使劲用一句话啊，就把最深入的最妙的意思就打出来啊，看你懂不懂啊，看你会了解不了解啊。那这种例子哈，在《论语》也有好几个，在其他的地方。但是我不知道，没有人不知道，什么有人注意过这个恕意为君哈，这个话在原来哈，在我们的诗经是没有。你看原来的 original poem 哈，是茂五十七哈，演人受入也好，这个都有哈，俏笑精细眉目分析，但是这个恕意为君这个没有，这是在诗经里面没有。那是不是我们现在的版本不全吗？也不会。那这么解释呢？为什么啊？子夏当然是很大的学者，他就朗诵这个诗经。就加五个字，后来我们看这个诗经哈，就没有这个五个字。这个是一个很小的事情，但是很有意思。是因为这个诗经，你们看这个诗经哈，特别国风那么短，这么几句话，有时候，这个是原来真的是这样子呢。这首是真的以前是那么短吗？那么小？不是，这个是从另外的文学也可以比较，可以了解他们那个时候把它记载，把它记录下来，他们就把那些国风只有它的最核心的部分就给它记录。后来哈，朗诵的时候大家用的时候，你可以随时啊，我们说 improvise， 就是即兴创作，可以加，
这是没有关系。这个是我们说是 formulaic 哈 ，formulaic literature 是形式性的文学。一听啊，你开始张呜呜，就是别的人有这样，你可以哈、啊、把它发挥啊，就发展了、啊、到各种各样的地方。所以啊，鲁迅有一个很好的例子，这个诗经的内容不是很固定的，不是一定是可以加可以少可以多可以啊，这就是它的特色，而且这个是我们对我们了解诗经是一个重要的事。那最后是我们介绍这个诗经的内容哈，那我们也要看它的爱情歌。因为爱情歌是一半都是说男女的爱，这是你们觉得我们啊，你们中国人应该把这个文化的特色，你们就说你们的文化的特色在哪里？我觉得中国第一本书一半以上都是说男女爱情的关系哈，这个也是一个特色啊，这个是不要忘记这个事啊。在中国男女之爱是很重要的事啊，这个跟其他的文化是很不一样，是很神圣的事。你看一下不是中国有儒有道，对不对？那儒有道，对不对？儒是比较那个，道是另外一种，对不对？是好。那我们上一次已经念过这个哈，悲风凄凉哈，欲学其方，惠而好我啊，你真正的爱我，谢受东心。那这是男人说的，那快一点，他说，你呀、啊，虚也谢你这个。啊，走来走去，啊，我们要赶快走啊！是。很多歌就是这种，积极民意啊，我们的公鸡哈、啊、已经叫了，早起营意，早餐到了，啊，早餐的那个到了。这是女人说，男人就说：“废鸡之鸣啊，掌声之信，不是嘛？你听一些哈。”女人说：“东方明意啊，早起长意啊，就是已经都是太阳出来。”他说：“不是嘛？非东方之鸣是宇宙的光，还是宇宙？”他说：“我听哈，中非蒙蒙哈，干于之东门，我再要给你。”啊，做一个小小的梦啊！女生就说：“快起归归，就是会，就是快快一点啊！快起归，勿恕于自争啊！我不要恨你啊！你如果你现在不去，赶快回家，我就一辈子就不跟你做朋友。”这种歌，在《诗经》里面，郭奉有好几个。The cock has crowed, it's full daylight. It was not the, etc. Quick, go home, lest I have cause to hate you. 这种歌是在很多其他的地方都有。这个是一个奥巴还是欧巴的，是这个赵晨的歌。这是一种两个爱的是哈。是，就是说，嘿，早上到了，你快走吧，啊，嗯，很多 culture，、那我们今天没空，我们是只有一个，还，但是我们下一次我们就进一步谈。当然，在那个时候的中国，是在中国很多地方，特别少数民族的社会。的情况还存在，就是婚姻哈，就是这种走婚嘛，对不对？是就走婚啊，
就不止现在很有名的纳西族哈、哦，还是彝族啊，还是这个有这个风俗。比方说中国南部哈、哦，很多客家地方还有闽南、广东还有很多像，就是这个都有存在。这个是中国古代的这个母系哈、哦，母系这个家族系统的这个是绝对的。那诗经的那个歌啊，都可以到处就看，这种事实。还有，这是一种对歌，啊，是一种对歌，是男女对唱的，是对唱的。比方说，还有一个很好的一个对歌，是男女就是一条河流哈、啊，就是对着就是啊。比方说这个是一条河，就是你这是男的，这是女的哈，你们就这一条河就是啊，就是对唱。那女的就唱哈，智慧使我，你真的爱我啊，你就把你的衣服哈拿出来，你就过这个城河嘛，就是城河。如果你不爱我啊，只不我是祭物大人，那还有别的男孩子哦。你是狂童子狂野妾啊，你这个糊涂嘛啊，还是啊神经病嘛哈、啊、傻瓜哈、啊、你不爱我啊，你就过那个就是喂哈、啊、喂，如果就是一样的哈、啊、就是这么一个歌。这个当时是 formulae 啊，从这个模式两方面就可以，长有长啊，有家这个有那个哈、啊，啊，你不给我一个东西，你不这个，你不爱我，你不给我一个什么什么哈、啊，什么纪念东西，还是你不啊，这就可以哈、啊，虽然就可以，随心可以给我。这是翻译。那以前的儒哈、啊，对这种歌他们怎么看法？这个当然是对他们很难，所以我们现在保存的那个《诗经》的课本，那最近就是你可以买的《诗经》就比较不多，但是以前哈、啊，每一首歌都有一个小小一调的小序文，就说这个是要这么解释，那就把它的内容就完全给它另外一个意思。这个是冒哈冒，就是冒哼的那个小序。比方说刚才连的歌哈，就是说啊，这个色就是简正也，就是喜欢啊，把诗经这个女孩子就说我是要你完全另外一个态度，你这样太狂了，我喜欢这个。国家哈、啊、会国家的政治会改变，不会有你这种没有规矩的人，啊，还有另外一个例子哈、啊，这次分也依我与相也啊，会欲不松乎哈、啊，就是一个女孩子唱哈、啊，我看过那个漂亮的小孩子这啊很美哈、啊，啊，她瞪我哈、啊，在这个巷子的路口。我现在很后悔不跟他一起走。那毛旭就说这个是自乱的，这个时候就你完全要了解，这个是来批评哈，来讽刺这个世界的混乱，就是婚姻的道绝，阳昌而不命不和，男性而女不睡，婚姻之道为嫁娶之路啊，就是你就回来，这些老先生哈、啊，就完全把这个意思就变过来，啊，每一首诗经，这个是我们在国外也有，啊，我们就一个拉丁语的一句话 ，at usum delphini 就是我们的太子哈、啊，为了太子可以看，就是以前那个。我们古代的文学、啊、也是拉丁语还是希腊语，有各种各样的神话，这些神明这个神明啊，希腊的神啊，都很调皮啊，他们这个哈、啊、不对那个就
啊，跟那个有关系，跟那个有关系。后来他们也是一丝不挂就到处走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是在拉丁语是 nudus 啊 ，naked nudus。那在那些课本啊，就是太子要看我们国家的太子要看的，那个 nudus 每一次就有一个小解释，说穿衣服不多，不要不穿太多衣服，不给这个太子知道。这些古代的人就不穿衣服走来走去嘛，对不对？就是这个意思。Ad usum delphini， 这个毛学就是这样子啊，就是在课堂里面哈，学生要念这个诗经哈，但是他们不可以有这个不好的思想嘛，对不对？就把它改过。那已经很早，也不是那么早，但是主席南宋的时候，主席做我们的信。儒家的那个学问，他已经把这个老的这种有道德有政治性的那种解释啊，他已经把他批评过。他说不是，我知道这个他们藏的东西在我们家乡，他住在福建嘛，对不对？在闽北啊，在武夷山那边，他们都是全部就是唱这种歌啊，就是春天哈，男女就合起来就唱啊，主席就已经说了。后来到了明清的儒还是这方面不很接受主席的看法，但是后来我们的伟大近代的学者闻一多啊，他的事情的研究他又拿出来说，这个都是老百姓的歌啊，没有什么嘛，对不对？就是我们中国的民间这个。那现在就是有两个学派，哎，我们是。27号，我们的袁兴培先生啊，他也要再给我们做一个演讲嘛。他就说哦，那这个毛旭啊，我们也不能完全忽略他啊，这个可能也是对不对？这个东西还是我们现在不能完全啊，不能完全是把他啊把他啊放在解决。但是我个人的看法是跟他们两派是不一样的。我看两个事情都是真的，一方面当然是国风的歌，是民间的这种节日，特别春天还是其他的节日的唱的歌，而且虽然如何有时候它的内容不一定是爱情，还是这样子，还是这种民间的意识的歌，但是因为他们很早就被翻成做文理，把它翻成做。一通的古汉语的语言，它的作用就不一样，就稍微不一样，还是为了礼，还是为了各种各样子的这种大仪式的活动，但是高级一点。那你就问我，那是不是在古代，在祭祖先，还是祭什么大神？他们会唱这种爱情歌吗？会。这个不止在中国，也在圣经里面有那个 Song of Songs， 是 Song of Solomon， 我现在来不及，下一次我们就是啊，是一模一样。也是那个时候在耶路撒冷，他们在他们的大的那个宫哈，就是庙里面哈，就是他们犹太人最神圣的地方。他们就是唱这种啊，我们可以说啊，比较啊，就是跟男女关系啊，跟性生活有关系的歌。因为在古代人，我们生命很喜欢听这种东西，他们很喜欢看戏，啊，以前所有中国的庙前面都有一个戏台，他们看戏，以前的车堂都有戏台，啊，都是演这种故事，就是把这种东西。也是一种供养，啊，把好吃的东西、好看的东西啊、好听的东西，还有内容有意思的东西，提供给我们的那个心而上的那种出现，这个是到处都有。所以这个两个事情不是实际上有矛盾，啊，那我们就看一下，啊，这个好风俗啊，还是在嘛，对不对？啊，贵州的同珠，他们是一个廊桥对歌啊，
男女一遍，我们下一次我们来排练一下好不好啊？我们啊，队长啊，还有哈，就是这个很漂亮的这种廊桥，这个是贵州的一个河，他们还是每一年春天他们在那边就长而长啊，在那边就啊，这个龙潭边的最长，哎呀，他们好像那么盖性啊啊，布依族他们是这种光童嘛，对不对？你的这个光的童啊，一族的男人啊，对面就是女人。好，还有一个对个，我们现在就时间到了。我们是最后的结论到这。哦，好，我们下一次我们就我这个是做我们作业好不好？作业。The old， 我说我英文，啊，《诗经》就是中国的歌，古代的歌，现在还是，一直到现在，都是中国全国，不如不到所有的人，一直到现在，我们的这个伟大的文化的歌，他们永远不会不存在。谢谢。我看我算了这个第36，我觉得很美。但是我就是我的意思就是说，你们下一次有空哈，就再来。你们有没有诗经？诗经。家里谁有诗经？举手。我答应你们，你们买一个诗经，我们的物件项目给你报销。哪个版本好？都可以，都不好，他们都不好，没有一个好，这个是没有办法，都有的好，有的这没有什么，没有什么。但是要买一个全的啊，就是305首都有，买一个好不好？好的好的。买啊，这个是第一个，要对下个星期还是下三个星期？你带你自己的，后来我们就我们就你自己随便算，第34个也好。还有其他的，你看你喜欢哪一首，也不必全部做。麻烦你开始把它翻成英文，这样子你们就会了解我们的无尽项目是什么一回事。试一试嘛，这没有关系。好的。而且你看别的翻译也可以哦，但是你要注意，我所有的翻译都清清楚楚，所以你全部抄一个别人的翻译，我就马上会看得出来。但是你可以，你当然跟别的翻译可以得到一些技法嘛，对不对？这个是很轻松的事，啊，你们下班哈都是晚上10点嘛，对不对？这里。11点嘛，你们什么时候上？差不多。好，你们下班的时候，你们就哈。他那个西线说了，都可以，都不好。都不好，没有一个好的，不是跟我们上一次看《道德经》有的很好，这个《诗经》现在没有一个好。为什么？你们自己看。现在的诗经本子哈，都有这种白话翻译，他们都受到这种毛旭的影响，都一定，都会有。我没有看到，你送我一个，我就非常高兴。
是啊，但是这个这个，但是要教是什么意思？差不多，我看 你很有这个，对这个很有很有这个天分了 啊。好，我看时间到了哈，我们是。你们有没有问题？大家有没有问题？我们下一次嘛，我们好不好？因为我说一个小时就一个小时，好不好？谢谢大家啊，好，嗯。